接着呢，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一题。这一题是一个方程式的问题。其实辨识方程式啊，这是在高中里面很重要的一个考题。好，那我们一开始先来看一下第一个。好，看，这是平方加平方，其实这是一个圆。好，圆最重要的就是圆心跟半径，所以我们知道，哎，它的圆心在这个-10，半径为一。好，所以我们这边呢，我们就可以先画出一个这样的圆。好，那接下来第二个，这是代表什么呢？这代表的是 x 加 y 等于一，跟 x 加 y 等于-1。好，这里有两条线。好，所以第一条线呢是通过这个通过这里面画出来的。那第二个呢是通过10跟01画出来的。好，所以这样子我们就知道，其实这里有两个交点。好，那如果你说，哎，如果画的不准，怎么知道它有没有交呢？其实你要去算什么？去算这个点到这个线的距离。好，我们可以去算一下这距离公式，就是什么呢？就把-10带进来，所以它就变成根号2，然后呢-1加0，好，带到这边，然后再减1。好，所以，哎，这边就会等于根号2分之2，等于根号2。好，所以这个距离是根号2，比这个半径还大，所以这条线实际上是没有交，好，这条线有交，所以答案就会是这个两个。